Elton 王子德主持的节目《惊奇二六》，带大家体验两个辘的乐趣。不过估不到电单车除了可以扮型，还有洋葱食啊！昨晚那集就讲到 Elton 和浪浪送行者的义工揸电单车去收拾流浪动物的尸体，过程中他都很大感触。本身这个工作，我叫他做工作啦，是理性的。但是当你即是你看到他的身体之后，完全是感性主导。之后他们去接一只在河边死了几天，尸身已经发胀，还有恶臭的狗狗尸体。 Elton 都咬紧牙关，坚持完成所有步骤，送狗狗最后一程。事后义工团体在 Facebook 出铺大赞 Elton 好有心，就算第一次接触浪浪尸体都没有退缩，还克服了心理障碍，主动帮手。网民都说看完这集之后都被 Elton 的真诚感动到。其实拍外景当日都发生了一段小插曲，在对 crew 回程的马路上，就咁啱遇到一只狗狗突然冲出马路，的士手唔切制撞到狗狗，工作人员即刻打俾义工求助，而 Elton 就一直守在狗狗隔离，唔俾其他车接近。义工在面书度还原现场，话佢哋到咗之后 ，Elton 即刻帮手攞工具，真系令义工好感动啊！因为 Elton 唔系纯粹为咗拍节目，而真系记住所有救浪浪嘅程序。之后佢仲帮手清洁先走人，真系要俾10个赞啊！